卫星图像显示了中国航空工业的一个重大成就，23架运20运输机齐齐亮相，特别是其中5架运20B 格外引人注目。运20B 的出现，不仅标志着中国航空领域的技术突破，还象征着我国战略运输能力的一次质的飞跃。5架运20B 的亮相，展示了涡扇20发动机的强大威力，同时也意味着我国已不再依赖外国发动机，完全掌握了关键的航空动力技术。运20B 的服役绝对是具有战略意义的，它的出现证明了中国航空发动机技术的独立性和创新能力的显著提升。运20自首次亮相以来便备受瞩目，但其前身的运20A 所搭载的第30 KP2 发动机存在一定的技术瓶颈。这款发动机的推力为 12.5 吨，虽然能够满足运20的初步需求，但其最大问题是推力不够，限制了运20的载重和航程。运20B 使用的涡扇20发动机推力达到了16吨，比第30 KP2 提高了 28%。这种提升对于大型运输机来说，意味着可以承担更重的载荷，飞行距离也更长。换句话说，运20B 能够在全球范围内执行战略投送任务，突破传统运输机的限制。涡扇20发动机的推力提升，是确保运20B 能够完成重型货物空运的关键所在。更重要的是，涡扇20的涵道比达到了8:1，远超前者的 2.421。涵道比的提升意味着更高的燃油效率和更强的经济性，尤其在执行远程任务时，能够大幅度提高航程。相比于运20A， 运20B 的航程提升了近 20%， 这意味着它可以在不加油的情况下执行更长时间的任务，进一步增强了中国空军的战略机动能力。涡扇20发动机的成功研制，打破了中国长期依赖俄罗斯技术的局面。涡扇20的出现，标志着中国在大推力发动机领域已经进入了全球领先行列。涡扇20的发动机采用了全新的设计理念和先进的材料技术，其核心技术由中国航空发动机集团自主研发，不仅提升了航空发动机的功率、稳定性和燃油效率，还具备了超高的适应性和长寿命。这使得涡扇20不仅能够应用于运20B，也为未来其他大型运输机、加油机和预警机等提供了坚实的动力支持。随着涡扇20技术的进一步成熟，运20B 的应用领域将进一步扩展。运20B 不仅能执行常规的战略运输任务，还能够作为中国空军未来作战的空中桥梁。除了运输机的传统角色外，运20B 可能会向空中加油、空中预警、战场侦察等多功能平台发展。换句话说，运20B 未来将不仅是空中的大卡车，更可能成为具有强大战术灵活性的空中战斗平台。总的来说，运20B 的服役不仅是中国航空技术的一个里程碑，更是中国军事战略的重要一步。运20B 通过搭载涡扇20发动机，突破了许多技术瓶颈，使得中国空军的战略投送能力得到质的飞跃。未来，随着涡扇20发动机技术的进一步应用，运20B 将不仅是我国空军的核心力量，更将成为中国战略航空力量的基石，推动我国航空工业迈向新的高度。